我是李佳琪，今天在直播间，郑重的和大家说一句，すみません。因为前两天，我在直播间里回应了一位黑粉。对刘菲儿的恶评，我说的话其实都是对的。啊、你们凭什么骂我？你们不应该，也没有资格站在自己的角度上随意评论人家刘菲儿的体重。我觉得我那种恰当的回复，是对菲儿的一种爱护。任何人都没有在直播间对菲儿体重提出质疑以及反驳的权利，而我作为爱妃，也一定要维护主播在荧幕前的形象。我之前也说过，刘菲儿身上的肉都是所有老公粉一块一块喂起来的，是所有爱妃的支持和信任让她一步一步吃到了现在，有了现在的米其林直播间。无论什么时候，我都不会忘记，我是爱妃，而你们是黑粉。这两天我一直在想着怎么回怼你们这些诽谤和侮辱。对不起，你们伤害不到我。对于我的正当言论，我不会接受你们一切的批评和指责，我会静下心来和你们抗争到底，我会想清楚当初为什么要挨飞，要怎样做才能服务好更胖的菲儿。所以你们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那我们把直播间交给时光，我们今天不播，放录像。